这台卡座一按下播放以后，里面的噪音非常的大，应该是里面的加载电机仍然一直在转动，好像是没有加载到位。雅家的7100 LTD， 这是雅家7100中的一个高配版，也有的做是签名版或者是限量版。整体外观基本上都差不多，这两边的侧板啊是用了一个塑料的板子，非常的重，有点像是后期新增加的啊，后期自己制作的。这台机器是辽宁的一位粉丝朋友寄过来维修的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故障情况。机器可以正常的通电，开仓以后里面电机响声非常大。机器里面还有一盘磁带，看一下舱门里面，它所用的是这种黑色的一个高耐磨磁头，号称永不磨损，实际上这款磁头也有很多磨损的。放入磁带进行播放，里面电机响声仍然非常的大，而且转动几秒自动停止，无法正常的走带，快进快退还可以。机器的底板是这种镀铜材质的板子，和雅家的9100是一样的，但是里面的板子却是这种普通的铁板。看一下内部构造，虽然是7100的 LTD， 它仍然没有使用石英锁相系统，仍然沿用的是之前的一个 FG 系统，速度可以调整。机芯基本上都是一样，变压器也是没有屏蔽罩。我把机芯单独的拆卸了出来，虽然机芯上面连接了很多连接线，但仍然可以完全单独的拆卸下来。磁头的线是通过底板下面的孔穿到后面的主板上去的，拆卸起来相对比较麻烦。可以看到啊，这款机芯实际上也是有过维修的，侧边弹簧的位置有胶粘过的痕迹。这一款机芯的主要问题啊，还是这一条加载皮带，以及主皮带可能需要更换，前面的靠轮可能需要更换，以及这几个检测开关需要清洁。如果是长期放置的机芯，有可能两个压带轮上升比较困难，需要重新拆下来，加注一点油脂，保证它的一个润滑程度，才可以正常的使用。其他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一会儿我们全部给它重新处理一遍，花点时间把机芯重新处理了一遍，我们再次通电来看一下机器的一个情况。放入一盘磁带，现在走带就没有任何异响了，而且也不会停止，快进快退仍然是可以使用的。基本动作是没有问题了。来看一下录音的校准系统，虽然能够到位，但是拧起来它的范围比较小，而且感觉有一点不对，有可能里面已经被拧乱了。在输入音源的时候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其中有一个声道无法关到最小。现在这个大旋钮已经都拧到了最小，但是其中一个声道仍然是有的，而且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变化。调到后面看似正常，但是在前面这一段是不对的，也就是说里面的这一个声道调节旋钮左边有一半是没有任何反应的。看一下这个大旋钮的位置，它的参数 250kA 乘以2，拆卸起来还有点麻烦，需要去掉很多排线、螺丝，然后整块板子才可以拿出来。我把这一个音量电位器拆下来了，这是一个双联的电位器，现在已经全部分解了，看是否能够修复。检查发现有一处有断裂的痕迹，现在已经尝试给它修复好了，用万用表测量已经没有问题了。
一会儿我们重新给它装上去。我发现雅家的这个系列的机器，很多机器啊，这一条排线都是有腐蚀的痕迹，原因可能是之前啊它打的这个胶导致这个线头有腐蚀，咱们需要重新给它拆下来，重新给它焊接一下，排除后顾之忧。电位器部分和这块板子啊又全部重新装好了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外接输入信号源，现在就非常好了，而且也能够关到最小了。这里看上去是一根线，实际上它是2根线啊，2个声道。完全重合的。315的电瓶带，检查一下输出电瓶，2个声道完全重合的，但是它的电瓶表显示是有一点误差。好，稍微调整就可以纠正。看一下方位角，方位角没问题。磁头原来的螺丝应该是没有动过的。来，放入一盘磁带，进行录制。带后一大一小，后面的那些旋钮啊，可能是被调乱了，需要重新纠正一下。调整发现它这一颗磁头性能磨损比较严重，目前啊只能保证它的一个一类带，尽量的给它调到一个最佳的一个状态。